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贤。现在我是这些牛当中其中一头啊。表妹待会儿会吹响号角，所有的牛都会同时冲过去。表妹只有一发子弹，看一下哪只牛是我呢？看能不能猜对。开始。让我看看。吹响你的号角吧，表妹。有一个反着跑的。反着跑的肯定不是表哥。你只有一发机会啊！你只有一发机会。两头牛走开了，再剩下四头牛里选。说不定走开的那头牛就是我呢，跟你玩套路，表妹。怎么可能呢？还在吹号角，还。哎呀，牛都跑开了。快选吧，表妹。还不选呢，在最后三只里，我猜表哥肯定不敢单独动。这也能猜中？果然猜中了。好，那皮啊，表妹吹了两次号角。